好，例题第25的题目，它是这样子问的：有一个物体呢，它做这个直线运动，其速度呢，速度指的是垂直轴，在这个图形里面指的是垂直轴。速度呢与时间，时间在这个图形指的是水平轴。那如附图所示。好，请问下列何者可以表示此物体的位置跟时间的一个关系？好，首先我们先来看这个图形，我们先看这4个选项。这4个选项呢，它们都是 x 开头，那 x 指的是位置 ，t 指的是时间，所以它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的位置呢，如何用时间来表示？好，首先我们先来看这个图形。这个图形呢，我们可以发现到一件事情，它的初速度呢，实际上它不是等于0哦。我一开始的初速度就是等于10。好，在这个位置，我一开始0，时间是0的时候，我的速度就已经是10了，所以它的初速是10。好，渐渐的速度呢越来越往上，所以它有一个等加速度的一个作用在里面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第一个步骤，我们先来看看它的等加速度应该怎么算。好，加速度呢，它是这样子的，我的速度的变化量呢除以我时间，好，速度的变化量除以我的时间。好，我们再回到这个图形来看。好，这个图形呢，它有一个交接点，就在这个地方。好，2秒钟的时候，我的速度是20。好，可能很多同学就讲说，那老师我知道了，它的加速度是10，错，为什么？一开始它并不是从0开始哦，一开始它是从10，所以我的速度的变化量呢，一开始是10，那在2秒钟的时候呢，我变到了20，所以呢，实际上我这2秒钟的时间内呢，我速度才增加了10公尺，所以我每1秒钟增加了5公尺。老师讲一次，我2秒钟呢增加了10公尺，所以我1秒钟增加了5公尺。从这个公式里面，我们可以知道它的加速度实际上是每秒钟是5公尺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。好，初速度我们知道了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算它的末速。末速怎么算呢？好，在这个图形里面呢，它的时间是 t。好，假设呢，我经过了 t 秒。好，我们来看末速。末速我们可以这样假设假设我经过了 t 秒，我在这个地方画一个红线，好，那一开始的初速度呢？一开始的初速度其实是10，那这个速度实际上到最后呢，实际上都还是维持着，所以我到最后的这个地方呢，还是有10在，好，它末速呢一定包含我初速的速率在里面。那到 t 秒钟之后呢，因为我这速度是越来越快，我大概增加了多少的速度？好，刚才老师我们算过了我每秒钟呢是增加5公尺，所以呢，如果我在这个地方呢，我经过了 t 秒钟，实际上呢，我的速度呢是另外再加上5乘以 t。好，这个地方我再解释一次我1秒钟就增加了速度是5公尺，那当然2秒钟就增加了10公尺 ，t 秒钟，以此类推，刚好我 t 秒钟呢增加了5t。好，那它的位置的变化量怎么表示呢？其实位置呢，我们来看这个图形我一开始是10，好，我2秒钟是20，它是这样子一直等差的上去。所以这是一个渐渐等差的一个往上加的一个图形。那这个图形呢，实际上这个图形就是它的位置的变化量。好，这个图形的面积要怎么算？实际上你把这个面积算出来之后，它就是等于物体的位置的变化量，就是它走整个的距离是多少。OK， 我们首先先来看一下这个梯形全部的面积呢，就会是全部所走的距离。好，那这个面积怎么算？我们从这个图形，我们整个来看的话呢，这是一个梯形，好，好，梯形的话是它的公式是上底加下底括号乘高再除以2。那如果在这个图形里面呢，
我们可以用上底可以用初数来表示一开始的速度。好，下底呢我们可以用末数。好，上底加下底，我们再括号乘以时间除以2就可以了哦。好，再老师讲一次，我的上底呢其实是可以用初数，下底呢可以用时间。那这个高呢就是我用这个水平轴，这个水平轴是 t，OK。好，初数是10，末数呢？末数刚才我们算过的是5t 加10，5t 加10。好，上底加下底括号乘高，高刚好就是水平轴这个 t， 水平轴这个 t。好，上底加下底乘高除2，所以我们最后算出来的答案刚好是10t 加上 2.5t 的平方。好，10t 加上 2.5t 的平方，所以这个答案呢其实就是 D。